台长有一次看到有一个听众肾不好、关节不好、喉咙咳嗽，然后呢，他的爸爸心脏不好，手脚发麻，中风，现在脸都歪了。台长看得清清楚楚，每天在广播里，你们只要听都听得到。我为什么要让大家听一下？因为我待会儿会当场给你们看图腾。我要让今天所有来的，不管是我们的信的还是不信的，全部都要有所收获。现在，先给大家放下录音。喂，罗院长你好，我想看一下一个1947年属猪的，是我的爸爸，看他的身体状况。他的左肾不好。左肾。啊，腰子。哦，对。然后他的腿关节也不好。哦，对，是的。还有啊，喉咙这个地方经常咳嗽。他的那个喉咙好多年了。还有啊，心脏血根本上不去，手脚发麻，这个人要中风了以后。还有我讲你爸爸一个毛病不啦？我告诉你，你爸爸左半边都不舒服的，脸颊这个地方啊，脸有点歪了现在。对，他就从去年就是过完春节的时候，就突然的那个脸就是不能动了，就是麻木了。看见了吗？对。你讲得太对了。太对了，你现在知道了，因为看他的样子，现在就是脸都是歪的。有点。有点了。突然之间麻木了，不能动了，脸歪了，这是中风预先的征兆，叫他要少喝酒。过去喝酒的话，对他的肝已经不好了，过去喝的还少啊。对，他过去喜欢喝酒，而且喝白的，你知道吗？是的。一个白的东西多伤肝呐。明白了。谢谢。